嗨，大家好，我是大头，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来做焦化黄油饼干。这款饼干使用的食材和整个制作步骤都非常简单，但因为添加了焦化黄油，味道层次却很丰富，酥松的质地入口即化。今天的视频中，我会详细聊一聊黄油饼干制作过程中一些我个人的经验，让你能在制作类似的饼干的时候更得心应手。制作这款焦化黄油饼干需要的材料有：中筋面粉130克、糖粉70克、杏仁粉20克、室温软化的无盐黄油120克。这款黄油饼干的香气和味道主要来自于黄油，所以最好选你能买到的品质最好的黄油。无盐黄油40克，这些用来制作焦化黄油，除去损耗大约可以获得30克焦化黄油。蛋黄1颗，朗姆酒10克，泡打粉1克，盐之花1克。如果不太好买到盐之花的话，就用粗颗粒的海盐代替。我们先来做焦化黄油。无盐黄油放入锅中，在火上以中小火加热。焦化黄油其实就是通过缓慢加热的方式，让黄油中的水分蒸发，而其中的乳脂、蛋白等物质在高温作用下焦糖化，让黄油散发出迷人的坚果和焦糖的香气。一般能买到的黄油含水量大约是18%到20%左右，所以最后大约会剩余80%的重量。你可以根据自己最后需要的焦化黄油的量来反推需要多少黄油来熬制。熬煮到什么程度其实也完全不需要看颜色。当锅里的气泡逐渐减少，你会闻到异常浓郁的焦糖坚果的香气。此时离火，并及时把黄油倒出来即可。如果你比较介意底部的沉淀的话，这里可以过筛一遍。做好的焦化黄油要放置到室温，也就是大约25到30摄氏度左右。这期间，我们来处理一下等下饼干面糊要用到的食材：中筋面粉、杏仁粉、泡打粉和盐之花一起过筛并混合均匀。这里用盐之花或粗颗粒的海盐，是为了在搅拌与烘烤过程中保留盐的颗粒，让饼干本身的主要味道还是甜味，但是散落其中的盐的颗粒就像是奶茶里的爆珠一样，给味觉一点刺激。这个味道与直接使用精盐的味道区别还是很大的。蛋黄中加入朗姆酒，搅拌均匀。接着就可以来制作饼干面糊了。黄油要软化到按压上去的时候感受不到任何阻力的程度。加入全部的糖粉，搅拌均匀。很多烘焙的食谱，比如说饼干、笨蛋糕之类的，都会要求用室温软化的黄油，而不是融化的黄油。其实这与黄油本身的结构以及想要最终成品达到的质地有关。黄油本身是处在一种相对稳定的油包水的乳化状态，此时黄油的结构可以包裹住在搅拌过程中打入黄油的空气，而黄油中的水分也不会与干粉类材料直接接触，导致面筋比例的增加，因此最后的成品会是酥松的质地。但如果你追求的成品是有些嚼劲与韧性的状态，比如美式的软曲奇，这时候就完全可以用融化的黄油来制作。值得一提的是，融化的黄油在重新凝固后，晶体结构已经发生了不可逆转的改变，所以如果你想用微波炉加速软化黄油的话，一定要注意不要过度加热。拌匀后加入蛋黄，用手动打蛋器搅打均匀，加入冷却好的焦化黄油。此时焦化黄油的温度如果过高的话，就会让黄油融化，破坏我们先前搅拌过程中打入的空气。加入全部的干粉材料，用刮刀拌匀。搅拌完成后，可以用刮刀轻轻碾压，让面糊更加细腻。之后转移到2张烘焙纸中间，用擀面杖擀平，
厚度大约是0.5到1厘米左右，也可以更厚一些，做出来的成品看着比较漂亮。送入冰箱冷藏室冷藏1个小时，你也可以隔夜冷藏。冷藏的步骤除了能让饼干的切分更加容易之外，更重要的作用是让饼干面团中的黄油冷却，保持固体的状态。这样等下进入烤箱的时候，黄油就不会迅速融化溢出，导致饼干底部像是被油泡过一样。同时，饼干本身的组织结构也会更加均匀疏松。饼干在冷藏的时候，我们来准备等下烘烤要用到的工具。我是用了一个大的烤盘，里面垫上了烘焙纸。最好不要用硅胶垫来烤，硅胶导热性会比较差，饼干在烘烤时底部受热过慢，会让黄油过度融化。你可以用这种带孔透气的硅胶垫来烘烤，效果也很好。饼干的形状可以根据手边有的工具和喜好进行切分，切成圆形、方形都可以。我因为要拍视频，想做得美观一些，就选择用一个直径5.5厘米的圆形模具来切分饼干，同时用一些内部涂了黄油的直径6厘米的烤环来限制饼干膨胀后边缘的形状，最后烤出来会是漂亮整齐的圆柱形。你完全可以不用这些繁琐的工具，饼干会同样好吃，只是边缘会突出，然后形状有些圆润。此时将烤箱预热160摄氏度或320华氏度，取出冷藏好的饼干面团，将模具在面粉中蘸一下，抖掉多余的面粉，然后切分出饼干，直接放在烤盘上。可以看到我饼干面糊擀得比较随意，然后薄厚就没有那么均匀。都切分完成后，轻轻摸一下饼干，如果此时温度过高，或者切分操作的时间过长的话，饼干面团变得太软，就放进冰箱冷藏室冷藏15分钟，保证饼干在进入烤箱前是比较硬挺的状态。送入预热好的烤箱烘烤25分钟，取下烤环后继续烘烤5分钟左右，到表面微微上色即可。不用烤环的话，就直接烘烤30分钟左右就好。具体的烤制时间与你饼干本身的厚度、烤箱的实际温度都有关系，怕饼干烤不熟的话，就可以多烤一会儿。出炉后，饼干还是软的状态，此时立刻转移到网架上晾凉，彻底放凉后就会变成酥松的质地。焦化黄油的加入，让这款看起来平平无奇的饼干有了非常独特的坚果与焦糖的香气。饼干表面略微脆硬，内部入口即化，浓郁的黄油味道充满口腔，非常适合作为下午茶的茶点或饥饿时候的小零食来享用。视频中提到的食材用量、操作步骤以及注意事项等，我都会放在视频下方的说明栏和我的个人博客 PhD Cafe 中，方便大家查阅。那今天的视频就是这样了，喜欢我视频的话，不要忘记点赞、收藏并订阅我的频道。我是大头，我们下期再见。